关于耳朵痒造成咳嗽这件事情，主要的学理是外耳道本来就有引发咳嗽的受气，并不是每个人都那么敏感，所以有些人，我们的长辈我们这代就很少了。我们的长辈有人在理发的时候会请人家掏耳朵，可能有看过阿公去剪头发，你就会有遇到，但现在是少了。因为那边最主要是有一些他感觉神系统的受气，它会影响有咳嗽的反射。但是临床上的话，像最近有一位大概60出头的女士，她其实来就跟我们讲，一直在讲说耳朵很痒很痒的，她的咳嗽就很难搞，因为吃了一堆药，结果还是痒。那我们后来真的无可奈何，就找了耳鼻喉科，也是把里面掏一掏。明显就改善了，他就很高兴的出院回家。不然他就医生，我弟弟哭烧，安尼我要安怎等去？这是这几个月遇到的其他的相关原因，因为有些其实跟肺部也有关系，比如说耳朵很痒，这是会咳嗽的，有些人不知道。另外一个就是我最近比较常提到的，很多人其实晚上睡觉会打呼，所以他咳嗽是因为喉咙干。另外有一部分人会觉得更奇怪，为什么你搞公我胃食道逆流也会咳嗽？因为胃食道逆流其实对咽喉是有刺激的，所以咳嗽这件事情，只要没有在正常的几天之内恢复，其实建议要先分析自己的状况，看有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。当然，如果说咳嗽超过2个礼拜，这是在台湾的建议，还是希望各位能够到医院照个 X 光，排除一些问题，自己的心也会比较安。我们在帮病人清耳朵的时候，会发现到，有些病人怎么一直在咳，而且有时候咳得还蛮猛烈的哈。那事实上，这个原因是这样哈，因为耳道它有一些迷走神经的分布，那我们的咽喉也有迷走神经的分布。迷走神经是我们那个脑神经里面分布最广的神经。那因为我们在清耳垢的时候，如果说有触及到耳道壁的迷走神经，它会连带牵引到喉咙的迷走神经。那喉咙的迷走神经它有感觉的部分，也有运动的部分。那感觉的部分就是它会觉得好像是不是有异物入侵了，喉咙会有痒痒的感觉。然后它就会发一个指令到我们的大脑去，然后大脑就会再下一个指令，就让我们咳嗽，就是把一些有可能误食进去气道的东西咳出来。这是外耳道哈，那耳垢在外耳道里面，我们在清外耳道耳垢的时候，会碰到这个神经，然后就会有一个讯号，那个讯号就会牵引到。也是同样位于在迷走神经的分布在咽喉的部分，这个地方就会感受到有被扰动，那病人就会觉得痒，那痒这个感觉就好像一种提醒我们有外物可能要进到我们的气道，我们要赶快把它咳出来，所以这个病人就会有喉咙发痒，然后会咳嗽的状况。